找我什么事儿啊？小希，你现在可以不把我当老师啊，你就把我当成是一个朋友多一点、兄弟少一点的哥们儿啊。你跟我说实话，你和郭晶到底有没有发生一点关系？我发誓，如果我华为系碰到，我五之不全。好，那你有没有当众说过？给我别胡说八道啊！这让我长得跟朵花儿一样，心里比葫芦娃的时间还狠。他就是工业酒精。真的没有发生关系是吧？我真的没有啊！你从小不好好读书，妈不怪你。你天生就是个情种，跟你老爸一样，都是不负责任的。你们留了情，都不会收拾残局。你看你啊，把那个系主任的女儿弄得离家出走，现在搞成什么样子？学校不要你了，你让老妈怎么出去见人呢？我怎么生出像你这么个儿子？妈，说两句就不吃了啊？你那么矫情啊？你看你哥多好，从小到大从来不让我操心的，任何事他自己都处理得那么好。如果你有你哥1/10的好，老妈我就谢天谢地了。他说的是气话，我去把他追回来啊！哎，你别去了，留下来陪梦姐，我去追她。干嘛那么生气啊？其实，梦姐刚才话是有些过激了。谁说你一无是处啊？我看你平时打游戏还挺厉害的嘛。除了念书不行，那些杂七杂八的事情我最拿手了。你知道我外号叫什么吗？什么？玩游戏啊。那下次一定要生死决斗一下啊！
好啊，灯下烂说，奉陪到底。够哥们。哎，对了，你真的从来没有见过你父亲吗？没有啊。你也没想过要去找他？想啊，怎么不想？没线索呀。梦姐，你没有跟你提起过吗？他嘴巴很严的，我想我爸一定把他伤得很严重。我今天也一定把他伤得很重吧。妈，你别伤心了，我刚给菲菲发微信了，尤其他们俩在一起呢，没事的。他不是说气话。他说情愿，我没生过他，我也情愿没有生过他这样一个儿子。真是有什么样的妈，生什么样的儿子。你跟尤西一样，都这么任性。你也来教训你妈？我哪敢呢？我是觉得妈特别的优秀。从小把我们俩孩子拉扯大也不容易，我才不要认什么爸爸呢。现在又来哄妈开心。妈，其实尤其他这么故意的气你，他是想你更在意他。你看，你们俩小时候多可爱。你看这张照片，你从小啊就是呆呆的、老老实实的。你看你弟弟，从小就调皮捣蛋，这个坏样跟他爸爸是一样的。妈，那尤其爸还在吗？他没死啊？他现在有老婆吗？不知道。为什么呀？不知道。妈，妈，你吃早饭了吗？生我气呢。来，打我。妈走了。一个晚上没睡吧？跟我来。
你还是别去了。我怕万一有什么事，我不想影响到你。走吧。主任。哦，南老师。哎，这位是华佑熙的母亲，这是郭主任。那你们聊啊。来，进来吧。主任您好。请坐，华太太。不好意思，我是单身妈妈，没结过婚，我独自把2个孩子带大，你就叫我华女士吧。我也听说过，你大儿子韩定一是跟佑熙不同父亲的，是吧？是的，我从小任性，没有好好读书，也没给孩子找到一个负责任的父亲，所以孩子在学校给您添了很多麻烦。作为家长的我，真的是深表歉意。那当然好啊！如果能让佑熙跟大家都心情好一点的话，我们何乐而不为呢？好，你跟微微那边先出门，我自己开车走就好了。还有，我会拉着梦姐一起去。佑熙昨天把她气哭了。放心吧，小飞，佑熙他歌唱得好，谁都可以被他唱回来。那我们一会儿 KTV 见。好吧，我这就走了，先挂了。拜拜。哎，我的小公主，今天晚上又要到哪儿去当小飞侠呀？不告诉你，秘密。哦，我的宝贝女儿还有什么秘密不能告诉爹地的？爹地，你好啰嗦啊！就是一个朋友，他心情不好，大家陪他唱唱歌，聊聊天。哟，哪个朋友有这么大的面子啊？说了你也不认识。应东。爹地，应东他去澳洲出差了，你该不会连这件事情都忘了吧？哟，那会是谁呀？就是你特别讨厌的那个华佑熙。不许去！为什么？他什么身份，你什么身份？这样吧，今天晚上爹地就在家里陪你，你千万不要去，好不好？不要！在我出事的时候，他都帮过我，我怎么可以这么不讲义气？那今天晚上消费爹地全包了，可是你不能去。不要！你好阶级呀！哎，宝贝儿，那种地方是要喝酒的，我怕你会有危险的。你要是特别担心我的话，那你可以跟我一起去啊，你敢吗？为了我的宝贝女儿，我哪儿都敢去。快点，还有谁点？快！公主终于来了，等你好久了。来，吴叔叔，欢迎。吴叔叔，来，吴叔叔，欢迎参加我们的 party，随便坐吧。入座，这样。你怎么把你爸叫过来了？谁还敢唱啊？他自己要过来的，我也没办法。你赶紧给他介绍女朋友，我都受不了了。吴叔，我给你点首歌吧。不，你们年轻人玩啊，谢谢。我们今天晚上有2个贵宾，我们要不要请他们唱歌啊？好！我们先请梦姐。菲菲，你唱得好。梦姐来吧，唱一首吧。对啊，来。唱什么啊？我还有一个提议，要不要请吴叔叔跟梦姐合唱一首啊？合唱！乖你，是你自己硬要跟我跟过来，你还不来玩？快点起来唱一首！合唱一首《明天你是否依然爱我》，怎么样？
既然今天大家都在这儿，我干脆把话说清楚吧。尊敬的华女士。哥，哥，干嘛呀？我饿了，能吃的。吃不吃？昨天我妈气成这个，昨天亚兰给我打电话了，说妈昨天晚上去酒吧了，估计喝大了。女人呢，通常只要把心里的火发出来就好了。你跟 Amber 有没有？笑！我要是喜欢 Amber，哪会有康子睿和应东什么事儿啊？不过，也可能他偷偷的爱上了我，被我的男人味所深深的吸引。你身上有没有男人味儿？我能不知道吗？我想告诉你的是，你现身上浑身的臭味儿，你给我洗了。不可能，我天天喷香水的。自己闻闻。哇！有点过了，上去。赶紧洗去，脏死。好。哎，怎么2个被子啊？家里来外人了？干什么？干嘛呀？不穿衣服啊？你干嘛呀你？菲菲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我怎么不在这儿？大清早的，这么一惊一乍的干嘛呀？妈，你什么时候往下领？他偷看我换衣服，他。谁看你换衣服啊？是我带菲菲回来的，是我让她睡那儿的，因为她陪我喝酒，陪我聊天，安慰我呀。你有什么事跟我和我哥讲？你找个外人聊什么呀？外人，你还好意思说？昨天梦姐告诉我，你们平时跟她聊天都只是例行公事，完全没有关怀。哪有啊？哎，你别挑拨离间啊！我最了解我妈了，我妈是不会把别人的话放心上。我告诉你啊，我昨天晚上说的话都是真的。我可跟你说，你不要再惹安保，不要再让我在吴雨婷面前丢脸，听到没有？好，听到了。菲菲，饿了吧？我给你做早餐啊。好，你跟我们吃完早餐再上学好吗？不，你怎么问我又不哥？问个外人？干嘛？吃醋啊？是啊，怎样啊？不会和我妈分享别人的爱。你说你幼不幼稚啊？大清早上谁看你跳艳舞啊？穿衣服去。我没跳。菲菲想吃什么呀？只要是梦姐做的，我都爱吃。就你最贴心了。喂，你不要偷看啊，别以为我不知道啊。谁看你？谁啊？这么早？康公子，给我走饭吧。哎，我去开门。哎，早。早，进来吧。猜错了吧？不是康薇薇，是万佳。迟早康薇薇的位置会被万佳取代。
谁笑到最后还不一定呢。来了，大早上起来敲什么敲啊你？我走。去哪儿啊？你打算逃避我哥逃避到什么时候？我怎么逃避了？我昨天不是还跟你们一起唱歌去了吗？你真打算跟我哥这么不明不白的分手是吧？什么叫分手？我跟他从来都没在一起。你不要再当鸵鸟了好不好？游乐场我都看到了，这事儿我管定了。你知不知道，现在旺家在我们家给我们全家人做早餐呢？你真打算就这么把厨房供上给别人呀？其实我早就厌倦这种日子了，每天早上要起这么早，然后还要给你们一大家子人做早餐。我现在真的特别好，我可以每天睡懒觉了，真的。你不用管我，你赶紧回去吃饭吧。啊，不在意是吧？走吧，一起吃个早饭去。嗯，我不去。跟我走，听我的啊！人家没让我叫我。薇薇，你来了。嗯。早点做好了，我们一起吃吧。嗯。精彩，太给力。既然大家今天都在，那我就把话说明了。万家，有个问题憋在我心里好久了，我一直想问你：如果应东再回过头来追你，你还会对我哥这么好吗？你还会每天早上来我家做早餐？有心，你早上刷牙了没有？嘴巴那么臭！你闭嘴啊！我是在帮你啊！我怕你被人当成救生圈之后不喜欢再被踢走啊！佑熙，你少说两句吧。你也闭嘴！我也在帮你啊！没见过你这么傻的，连喜欢的人都不懂得争取，还让给别人。佑熙，你误会我了。我从来都没有把定一当成救生圈或者是替代品，我也不会利用它。啊，那这样最好了。我有多快先吃了。你不吃了？不吃了。看你们一个个这么假惺惺的演戏，我吃饱了，吃够了。哦，对了，薇薇，我昨天没开车，你能不能送我去学校？好啊，我刚好也吃饱了，那我们现在就走吧。好。佳佳，今天我就不送你了，让定一哥送你去吧。梦姐，我们先走啊。梦姐，再见。
吃掉。叶菲菲，叶菲菲，你干嘛开走我们车呀？追到就还给你，追不到就是我的。别开了！叶菲菲，把车给我！停下来！别开了！快点来！给我停车！快点！你没事吧？你干什么要抢我的车？干嘛？舍不得啊？原来你被抢了东西也会生气啊？它是我的。是啊，它是你的。那你去跟万家说，韩定一是你的。好了，别难过了。你还真是傻，喜欢就去争取啊！你不要把什么都埋在心里面，会生病的。没事了。去哪儿？去定一哥家吗？回学校。你干嘛还要去学校啊？韩定一在家，不是学校。菲菲，我有论文要写，就不会胡思乱想了。而且，还有一点你搞错了。 这个车和定一哥他不一样，他是我一开始就从店里买来的，一开始就是我的，而定一哥不是，他一开始爱的人是万家，不是我。这都什么时代了，管他是谁的，你喜欢就要去争取。而且我也问过北宝了。 当初是万家自己放弃韩定一的。我跟佳佳是最好的朋友，我绝对不会因为任何原因去伤害她。我们3个人之中，无论谁离开谁，谁先伤害谁，友谊永远都是最珍贵的。我绝对不会为了夺取我自己想要的东西或者是人，伤害我跟佳佳之间的友谊。借口，你爱他，他不爱你。 就要让他不好过，你不会明白的。是，我也不想明白你这种自虐的思维。走吧，上车，我送你回学校。 我真不明白，怎么会有你这样的傻瓜？抓稳了！主任，你能不能想个办法，把那个华佑熙送出国去当交换学生？怎么可能呢？华佑熙操行分不够，平时成绩也一般。 能否拿到毕业文凭还是个疑问。吴董，恕我直言，您怎么突然关心起华佑熙来？他最近老是围着 Amber 打转，我是希望能够想个办法，让他不要再出现我女儿面前。哎，这倒是个头痛的问题。
滑游戏没有一门学科是出色的。那就看看他还有没有什么其他的强项，然后我们再用这个名义把他送出国。老兰，你说我们家佑熙该怎么办呢？主任，坐吧。不了，我还是站着吧。知道今天为什么叫你来吗？主任，你能不能不要开除我？我和你女儿之间真的是清白的。还有啊，如果我被开除的话，我妈会很伤心的。我女儿已经回家了，她是有轻度妄想症的，你跟她的事就先画上句号吧。真的，太好了，谢谢主任，谢谢主任。不用谢我，要谢就谢你妈妈。我妈？你妈妈前几天来学校找过我，替你求情，她很担心你的前途。她说这一切都不是你的错，是她这个当妈的错，没有给你一个好的家庭环境。他甚至愿意替你接受处罚，甚至提出要来学校当义工。你妈妈一个人拉扯你和你哥长大不容易，你啊，一定要懂事了，好好报答你妈，要成为一个顶天立地的男子汉了，知道吗？你真的打算要把这个戒指卖了？我需要钱，我要送佑熙出国上学。明白。母爱呀，就是伟大呀。不过梦姐，我得提醒你，这个东西很珍贵的，一旦出手了，就有可能要不回来了。你真舍得？为了我儿子，我什么都舍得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哎呦，好累了，不练了。哎呦，好累。多好看！哇 ，Amber， 你辛苦一点也值得了，把你拍成跟明星一样。真的，你可以啊，叶菲菲，角度抓这么好，拍真漂亮。哎，我看看，真的跟打了光似的，你们看，你看看，
哇，就是，跟专业摄影师一模一样。当然是专业的了。我以前拍那些明星，明星？我以前是追星的。你还追过星啊？那你喜欢哪个明星啊？我喜欢洛伊。不练了，我去更衣室换衣服。哦，那个我也一身汗，去洗个澡。哎，我也去，我也去。你也真是的，哪壶不开提哪壶。等我会儿。我故意的。菲菲刚才说她喜欢洛伊，你不讨厌他吗？我从来没有讨厌过洛伊啊。那你讨厌我吗？当然不会啦，我怎么会讨厌你啊？聊什么呢？没什么，只是聊一些关于前女友的事情。洗澡吧，菲菲，帮我们看一下包。走，走。小手机是不是很寂寞呀？我们来玩点游戏吧。干嘛呢，一人？哦，没什么，我帮他们看包。我肚子痛了要去厕所，你帮他们看一下。你们怎么都来了？我们在学校当啦啦队，特别累，想到你这儿来喝点东西。你不会不欢迎吧？当然欢迎，里面请。我去给你们准备点东西吧。我来帮你吧。你去吧。好了好了，我去帮忙吧。你们俩都跳一下舞。 Hello。你怎么来了，哥？